他为了私吞黄金，直接把全村人全部拦腰斩断。可他不知道，村民由于怨念极重，根本不肯散去，依然停留在当天晚会的喜悦中。很快，几个年轻人来到这个偏远的村子寻宝，但他们发现白天村子里还人声鼎沸，可到了晚上就空无一人。殊不知，他们看到的根本不是人，因为死得太冤，村民依然每天重复着生前的工作。 为了赶紧离开这个鬼地方，几人赶紧躲进一栋房子里。但很快，窗帘后面就传出一阵诡异的动静，随着大山慢慢走近，一个诡异的老头瞬间跑了出来。原来这人正是当时杀死全村的警长。虽然他得到了全部黄金，但死去的村民根本不肯放过他，他永远走不出村子，只能活在悔恨和懊恼中。就在这时，那个可怕的怪物再次冲了进来。警长警告他们一定要一直盯着他，不然就会被怪物直接带走。可话刚说完，他就一个喷嚏打了下去，下一秒就直接消失在人群中。 看到这里，几人不得不信鬼故事，瞪大双眼看着他一动不敢动。好在经过一夜的四目相对，几人终于熬到了天亮。这部电影告诉我们，人的贪婪欲望永无止境，我们要学会知足常乐，想要得到更多，也会付出相应的代价。一夜暴富虽好，但脚踏实地，用自己的劳动换取的钱财，用着也更踏实。速速电影带你走进电影世界。